是大功率超时查。日常清洁牙齿后，食物残渣清理不到位，容易堆积牙垢、牙结石，从而刺激牙龈肿痛，容易引发牙龈出血，造成牙龈萎缩、牙齿松动、牙黄、口臭等疾病。这款机器呢是超声波洁牙仪，专门用来去除牙黄、牙垢、牙结石、茶渍、烟渍等杂质。这款洗牙器的频率在3到4万之间，是大功率超声波家用口腔清洁仪器和牙科超声波洗牙机的频率是相同的。它这里有一个开关键，长按开关，然后前面这个灯常亮，表明这个机器现在已经开机了，属于开机状态。开机后呢，对着空气没有任何的反应，然后我们也听不到震动。